大家好啊，接上个视频啊，这个车呢已经搞定了，用户呢换电池了，然后给他换了个转把。他这个呢不知道谁给他接的，接到了二档上，一档呢不通电，得拧到二档。正常一档是打开钥匙门，咱不用管它。转把换完了，然后咱们拧啊。OK 啊，松开 OK 了。然后这期视频讲啥呢？讲一下这个捡一款电动车啊，飞车如何修。飞车故障前，就是说没有拧转把，然后它自己呢往前走，或者拧完转把呢，你把这个转把松开了，它还往前走啊。这种情况呢都叫飞车。怎么检修？其实呢很简单。然后看一下它原来这个把，它原来这个把什么毛病？它这个车呢就是飞车。飞车呢有两种情况，第一种情况就是打开电门锁，然后电动车呢就自动飞车，这是第一种情况。第二种情况就是打开电门锁，然后拧这个转把，然后松开以后呢，这个车呢电机轮子还往起转，这是第二种飞车。这个故障呢就属于第二种飞车，也就是不拧转把的时候没事，一拧转把，松开转把以后呢，然后再飞车。那这种情况也是最常见的。如何检修？其实三轮跟两轮检修方法都是一样，你学会这一个，别的都会啊。这个怎么修啊？首先呢，拧完转把，然后再自动再飞车。首先呢，你第一个怀疑对象就是转把，你要观察一下，你拧完这个转把以后啊，这转把能不能快速的回去？如果这个把拧完了回去的非常缓慢，甚至干脆不回去，相当于一直呢拧在这个转把上，那么这个车指定是飞车。这个故障呢就是这个转把不回位啊，一直往上拧啊，往上控制的，所以说造成飞车的。然后呢，这个不要了啊。然后说一下第二种飞车。第二种飞车呢，就是你这个转把呢是可以回位的，看正常它是可以回位的，还飞车。这个情况呢，引发故障部位呢有3个部位。第一个故障部位呢就是转把有问题，第二个故障部位呢就是控制器，第三个故障部位呢就是转把到控制器之间的线有连线的或者4段飞断的。最常见的比如说就是转把的负极线完全断了，或者4段飞断，就是排除这3个就是说飞车就是这3个故障部位。当然还有一种情况就是打开电门锁呢自动就飞车，这个情况呢就需要用排除法，一个一个拔。它引发的故障呢也是这3个部位，所以说它俩的检修方法，这2种飞车检查的方法都是一样的。然后呢说一下正常的常见的，就是打开电门锁呢，然后拧完转把就自动飞车，转把已经松开了还自动飞车。这个时候呢首先要观察一下这转把能不能回位，转把如果能回位，然后呢告诉大家最快速检查步骤啊，很多师傅呢就直接换一个转把，也就是拿一个新的转把，对吧？或者爱好者在这头接线来试，如果接完了车呢可以正常的就是不飞车了，说明就是这个转把坏了，对不对？其实这种情况检测是不准确的，因为是3个故障部位，要么是转把，要么转把到控制器的线，要么就是转把。所以说这个时候呢，你首先要判断一下控制器有没有病，而且要多试几次。那么你就需要把电动车打开，找到控制器所在的位置啊，然后呢给这个单独接一个新的或者是一个旧的也行，保证你后换的这个转把呢是正常的，旧的也行，新的也行。咱们测试一下，找到控制器啊，找到控制器那个转把接线啊，然后呢把这个转把拧上，这样式呢就跨过了原来的转把和原车的线。这个时候咱们再拧转把测试。假如说车子呢一定要多试几次啊，因为有些控制器呢性能不良，有时候飞车有时候不飞车，所以要多试一会儿。如果说这个车呢没有说出现飞车拧完转把然后飞车的故障，那就说明呢这个控制器呢没有问题。剩下的问题呢就是转把或者转把到控制器之间的线，那就更好判断了。控制器没问题，把原来的转把拆下来拧在你的控制器上，如果说还多试几次还没出现飞车问题，那是什么情况呢？就是转把到控制器的线有问题，那直接飞3条线，一般呢都是信号线或者负极线接触不良，但我建议呢3条线全飞啊，省事儿。能听懂吧？很简单，这就搞定了吧。
然后呢，说一个简易款电动车，简易款电动车呢，飞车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助力啊，因为简易款电动车呢是带链条的，飞轮有问题或者助力有问题也会引发它飞车，所以说呢，你要把链条或者把助力摘下来，或者把链条摘下来来判断。还有一种飞车，这个以后再给大家讲，就顺便提一句啊。然后呢，假如说这个电动车飞车，我找了一个新转把或者旧转把，在控制器这块一接，然后还出现飞车，那这种情况呢，基本上就是控制器的问题了。这就是关于飞车的检修步骤啊。还有一种就是打开电门锁就飞车呢，检查方法也是一样的。这个时候就需要用排除法，一个一个拔，把转把拔下去了，然后这个不飞车了，那说明这个问题是转把事。如果把转把拔下去，这个还飞车，那就是转把首先排除了，那就是线，就是转把到控制器之间的线，又或者是控制器。那这时候呢，把转把到控制器之间这个插头线拔掉，然后单独留控制器。如果这时候不飞车，那说明这个问题呢，就是转把到控制器之间的这3条线某条线有问题，建议3条线全换啊。如果你拔掉以后，线拔掉了，转把也拔掉了，转把到控制器线也拔掉，这还飞车，那这个问题呢，基本就是控制器事。但是如果你那个电动车不是这种简易款的，有链条的，要注意，这个飞轮如果说有问题，也会引发自己往前走，就带动这个脚蹬子往前走，这是很好判断的啊。或者呢，因为有些简易款电动车带助力的，所以说那个助力呢，如果出现问题，也会出现这种情况。那个也很好判断，拔就 OK 了啊。你看这个呢，就是带脚蹬的，看到吗？这就明显带。我看这个链条还在不在？这个链条已经不在了。所以说呢，时间长了，这个飞轮啊，飞轮如果说出现了问题，也会带动那个飞车，那么这个脚蹬子呢就会转啊。看到了吧？但是如果链条摘下来了，那这个就不会出现那个飞车的问题了，因为飞轮如果有问题，你这个链条都已经拿掉了啊，就不会出现问题了。好了，就说到这里吧，说的够多了哈，拜拜。